Hello， 小朋友们，今天我们跟佩奇一起榨果汁吧。先来榨一些美味的西瓜汁。哇，这个西瓜好红啊！打开盖子，把切好的西瓜放进去。好啦，美味的西瓜汁应该榨好了，我们把它倒进杯子里。你们看，清甜的西瓜汁哦，我们给佩奇尝尝。接着来榨一些苹果汁，这个苹果好新鲜啊，把苹果放进榨汁机里。嗯，美味的苹果汁也应该榨好了，把它倒出来。哇，香甜的苹果汁，佩奇来尝尝吧。我们还要榨些橙汁。哇，好多汁的橙子啊，打开盖子，我们要来榨橙汁了。美味的橙汁也榨好了，把它倒出来给佩奇尝尝。哇，看起来好好喝啊，佩奇来喝美味的橙汁了。接着还要榨一些猕猴桃汁，猕猴桃好有营养的哦，打开盖子，开始榨猕猴桃汁了。好啦，猕猴桃汁也应该榨好了，把它倒出来看看。你们看，是不是觉得好好喝啊？我们叫佩奇来尝尝。最后再来榨一些美味的葡萄汁。佩奇，美味的葡萄汁也榨好了，不用急哦，我这就倒给你喝。嗯，美味的葡萄汁来了。